安的早餐，今天一样是为大家介绍十副算是还蛮 meta 的牌组，或说还蛮不错的牌组。那假设你是新手玩家的话，其实这些牌组算是你的中期或者是后期目标。那因为有些牌组其实要的这个武器卡非常少，那当然到这些牌组的话，我也会顺便提醒一下这副牌其实要的武器牌是多还是少之类的。那今天就来看我们的第一强的牌，也就是这个移动大群这副非常非常强，应该是现在最强的牌组。那这副要的武器卡其实也非常之多，因为你要 Kitty Pryde， 然后还有 Silk， 还有 Jeff， 然后还有大群，这全部都武器，然后基本上大概每一张都有一定的重要性，这一副非常的厉害，算是现在可以稳定输出这个战力的牌组，就稳定一直能够把这个战力放到场上，然后也不容易被上气，或是你可以控制上，就是把你的战力控制在8，这样你就不会被上气上掉，所以这是一副非常强的牌组。那接下来就是算是一个经典好牌组，就是我们的这个沙堡黑鹰牌组，然后后面带的是这个异生女，然后还有我们的黑屁雷来做弃牌事情。那这一副算是老相识了，大家应该都会要知道这副牌组，这副其实大家也都大概知道这一副是在做什么。那这副一样也有三张武器牌，如果没有记错的话，这是一样是一个沙堡武器，然后黑鹰好像是四尺的样子，我其实不大记得。对，系列四。那沙堡我看一下基础卡牌，系列四，沙堡也是系列四，所以有两张四尺，不过这张也是四尺，所以其实是三张四尺牌啦。然后还有一个 Jeff 是系列五非常强的牌。其实现在 Jeff 几乎是几乎所有牌组里面都有 Jeff 啦，就假设你想要你的牌组非常强的话。不过一般来说我会建议等一下会建议一副就是大家只要一张系列五就可以玩的牌。OK， 这是爱国冲浪。那冲浪一样，这张一样是一个哦，这张已经变系列三了。哦，冲浪已经变系列三了，是哦 ，OK。那冲浪这一副其实也算是一个蛮厉害的东西，这一副好像是可以跟移动牌组一较高下的样子，这是算是现在新出的 Meta Breaker 的牌组，那一样就是有爱国跟冲浪两张的配合。那主要我们这边就是利用布鲁的虫群，它是一个三费卡，然后这里面的小虫虫又是白板卡这个特性，来一方面满足爱国需求，一方面满足这个冲浪需求。那这我们这边吸收人可以吸收这个虫虫，就是等于说在拿到虫虫的这个揭示，那一样你就会拿到更多的这个小虫虫。等后面这张卡现在超级难点，你就可以拿到更多的布鲁德虫，因为你的这个吸收人也会拿到两个布鲁德虫，所以它等于是一个四费叫两个三费白板这样，所以这就是我们的一个算是新的 Meta Breaker。那一样是它最后一轮的时候可以爆非常多战力出来，你可以看到这一副其实也有带大群，唯一的武士牌应该就是大群，因为大群现在其实是非常厉害。OK。那接下来就是我们的摧毁，摧毁我们这一集里面其实还是有一两副是摧毁牌组，那这个就是算是一个非常好的 X23 的摧毁牌组，有带这个新牌 X23， 然后有带这个死侍，然后还有我们的佐拉都可以来解决一下我们能量会太多的问题。那这边也有带永度啊，可以帮助我们来摧毁对方的牌顶的牌。那摧毁牌顶牌如果是张大牌的话，那我们的这个努尔就直接会变很大，然后死亡女神也会直接降飞，所以基本上永度还是一个非常划算的东西。OK， 那接下来就到我这个建议大家新手可以第一个买的牌，就是我们的至高进化。这张其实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东西，因为它可以直接让你的这些免费的白板卡都直接可以使用。那这边我提供的这个是一个怎么讲，就是把对面战力变少的至高进化牌组。那这边就带毒蝎人，然后也有带这个毒眼龙，然后也有带女蜘蛛人，都是想要尽量让对面的
这个牌的战力降下来，这一副其实是会被克的，所以一般来说你不大会怎么讲，这一副其实会被卢克凯奇直接克，因为假设对面打这张牌的话，那你就没有办法降他战力，那这副就会变弱非常非常多，有点会直接挂掉了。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要带一张女巫师，因为女巫师可以帮忙来把这个卢克凯奇的持续卡持续效果给直接关掉，那我们这副就会重新运作起来，所以这大概是这一副的样子，这副其实也不差，这副其实不差。那我们后面还有另外一个至高，不过至高就是你只买了一张牌，你只买了一张舞池卡，可是你就可以就是用非常多不同牌组，然后你可以等于说你这些免费卡都全部可以重新重出江湖。所以现在最新手最合适的，我个人认为还是至高进化，因为你一张舞池卡就可以打天下了。而且你可以看到这边没有 Jeff， 也没有我们的那叫什么？钢铁小子，没有这两张万用卡，这副其实也可以混得很好。OK， 那接下来是我们的经典持续流，这其实是一个非常便宜的牌组，就是一大堆持续卡在这个牌组里面，然后你最后就可以打一个光谱来 buff 一大堆人，这也算是偏新手向的牌组，因为这是一个完全超便宜的牌组。不过一般来说，这个牌组到后期的话，其实你会有一个问题，就是你的战力会变得比较不够啦，所以这个基本上都只是这一副也是介绍给新手的。有可以，因为我在那个超牌网上面其实有点看到这一副的表现其实也不差，因为现在其实大家不大会仿这一副牌，理论上OK。不过持续牌组一样，就是你会很怕我们这个女巫师直接把你 一路的持续全部关掉，所以一般来说你还是一定要带一个科斯莫来想办法保护你的比较高价值的持续卡。OK， 咳咳，话说这边我们也不一定要带纳摩啦，也可以带我们的这个红色奥姆加。OK， 那接下来另外一副是我们的She Not 牌组，这是女浩克加上次元行者牌组，女次元的这种牌组。那这一副就是会想办法打到第七轮，然后第六轮空过，然后第六轮空过之后，女浩克就变零费。第七轮之后，你就可以打女浩克加上次元行者再加一，就是你可以做非常多事，或者就再空过一费。那这边一样，这是一个有带至高进化的牌组，所以这副其实也是相对来说比较贵一点。这张现在也是系列三啊，不过就是对，相对来说比较贵一点，因为你还要凑到这些系列三的卡。那这副其实也是蛮厉害的，因为你如果带了至高之后，你其实有机会，比如说假如你 T5 做事，或是你一样 T6 空过，那你其实 T7 的时候你可以打女浩克加浩克，或是女浩克加上次元行者，这两张都是有可能的。然后这边也可以带一个打个水质 T5， 你可以打个水质，然后 T6 空过，那你就把对面的牌全部都制烂，所以把对面牌制烂之后，他可能就不大能做什么事来搞你，然后你就可以再安心的空过第六轮，然后第七轮再来做事。因为你把对面比如说第六轮改场地的牌给水质掉之后，那你就可以安心的进入第七轮。不过当然还是有神抽机会啊，不过神抽机会相对来说 就比较少一点。OK， 那接下来这是煞会性死亡，这是萨诺斯再加上摧毁系列的牌一样，这边有带一个 X23。 那我比较不喜欢这副的原因是因为现在假设大家都是 X23 都是摧毁牌组的话，这一副是比较容易被克制的，因为你拿到努尔跟死亡女神的机会比上纯摧毁牌组的话，这一副的拿到的机会其实相对来说比较难一些。不过一样，这一副是一个还不错的东西，而且这副有点就是带比较多东西啊，就是你这边还有一个吞星，其实也是一个无耻卡，你可以不带吞星带其他东西啊。然后就是萨诺斯自己本身也是一个五次卡，所以这副就要两个五次卡，就应该说三个五次卡就比较难受一点。假设你都有的话，这副就也可以尝试拿出来玩一玩。对，接下来是我们的至高控制，这又是另外一副牌组，所以这一样是至高系列的牌。那这副就是有带暴风女跟X 教授，那这两张一样就是很控制
直接控制一条路，就是直接控制一个区域的牌，那其实就也是蛮厉害的。不过至高其实现在因为已经身中多刀了，因为连这个石头人都被削了一次，所以现在至高说实在并没有那么厉害了。不过一样是一个蛮不错的东西，就等于说你现在至高就有点需要带这个恶行怪，因为你如果连恶行怪都不带的话，你就比较难拿那么多战力了。因为原先这个是保证49，就是有点 OP， 现在其实它未必是个49，有时候是一个47、48之类，因为你给对面负一嘛，就等于说给自己加一。然后这张以前是个保证49又不会被上7，其实这张就超级强。不过现在你一方面不一定是保证体质，然后你这张其实也有可能会被凯奇康特嘛，就是我们这些给对面负一的牌其实都是有机会会被凯奇康特的，就这个也是给负一的。好，那今天最后一副就是我们的舒利牌组。那舒利现在也变成系列3了，这个翼龙人也是系列3了，所以这副其实也是一个纯系列3的东西，应该吧，我应该没记错对吧。这副其实也是纯系列3的东西，其实也是一个蛮正常战力的东西，所以假设你这副排齐的话，这副其实也是很不错的。不过当然我之后应该会再做一期来稍微梳理一下前期系列1系列2的牌组啦，不过呢就是之后事情，今天先介绍这些算是蛮推荐的系列3系列4系列5的牌。这些牌其实都是有某种，都是有一些竞争力的。我像舒利这一副，其实怕就怕一个东西，就怕上期。这副你如果运气好的话，你其实有机会可以 T2 凯，然后 T3翼龙人，然后再把所有持续关掉，那你就可以在凯那一路来打一些高战力的牌，就打你舒利之后的那张牌。就你凯那一路，你其实就会想要打舒利，再加一个五费或是空过哦。这里没有那个。这里没有女浩克，就你可以打一个五，然后在这副也可以带女浩克了。说实在，然后就可以再复制到另外一路了。因为等于说，现在你如果被舒利那张牌被上弃掉的话，假设你还没有先手的话，那你先被上弃，然后你才打这个模仿大师的话，你模仿大师其实是会模仿不到东西，然后就因此炸裂，所以。现在是蛮需要，要么你舒利之后，你打舒利加，比如说红骷髅之后，你一定要有先手，然后就这样，就算你被上掉，你的这个模仿大师还是会把这个28点战力拿到另外一个地方了。那当然，这个幻视被 buff 之后，其实幻视其实也可以被舒利，因为幻视等于说内建33%的这个上气闪避，所以你也可以靠幻视的这个移动效果来闪对面的上气，对面就比较难上到你梳理之后的幻视。当然也要小心，就是你打五费卡的那一轮，其实有可能马上被上掉了。所以梳理其实就需要蛮在意蛮多不同东西的。好，那基本上就是介绍一样十副牌组给大家，那大家都可以参考。现在最强的应该还是移动大群牌组啦，当然这个黑鹰牌组，各种黑鹰牌组的变体其实也都是挺强的。黑鹰现在其实有些人会带那个我们的惊奇队长啦，惊奇队长还是一张，惊奇队长变四费之后其实有点点 OP 啦。我们惊奇队长在哪？精英队长变四费之后，变四五之后，其实有些人会直接带进我们的沙堡黑鹰牌组里面。其实精英队长也非常的好，那就介绍这些牌组给大家，希望大家可以有些头绪，可以想象自己到底要玩什么东西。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希望大家喜欢，我们就之后再见，拜拜。